我此生最痛恨人撒谎，撒谎者必杀之。对他人期待少些，活得才能更自在。陈耀群的幸福是一见便知是他。世间最美好的情爱是并肩而行。会幸福吗？会。你又擦肩而过，我答应你，一定用最盛大的婚礼迎娶你。等你回来娶我。可以。